家好，我是中新社大风天的专用记者池汉宇。那现在呢，我就在北京市海淀区五道口地铁站附近。那据报道啊，今天的最强风力将出现在上午10点到晚上10点。那大风天的北京究竟是什么样子呢？今天我就来带你体验一下。那通过手中这个测风仪可以看到，现在的这个风速达到了11米每秒左右，也就是相当于是6级的风力。那其实网上有一个说法啊，说160斤以上的人是可以扛住10级大风的。那现在在街上可以看到，我现在属于这条街上的这个吨位担当了。所以说我现在也是撑光了整条街。车子啥都加固了嘛，我们的电池一般不是以前都是放一块嘛，现在2个放里边压住车子。这安全戴头盔，这大风天就在树下静止停留了，主要就是安全。所以说谢谢这么大天数辛苦了，那肯定非常高兴啊！我的车差点被吹翻了，就在刚才大楼那儿，因为它那个高楼特别大，导致那个风打在墙上之后，只能往两边吹，就感觉我的车要翻了。他们说这个你们自行车，假如说摩托车放在地上不安全，我们地下车库会给你们打开，你们可以放到地下车库了。然后你看这个街道上的所有的玻璃都已经加固了，拿胶带粘上了。我们把那伞收集到一块儿，然后集中放在一个点，不容易被风刮跑，刮眼睁不开，这一辆辆去捡去，都收集起来嘛。在这种大风天气啊，树上可能不只有树叶，可能还会有一个车衣。有点担心，但家里面没有吃的，所以我还是要出来吃饭。等一会儿风再大起来，所以要赶紧回去了。校发部通知说，化学实验，然后以及我们有月考都延后了，那便于今天。听到这个消息，考试延迟这个消息开心吗？开心，但是只延迟了1天。你今天穿的是短袖，为什么要这样的搭配？上当了。他怎么说的？我本来想回去换的，但是他不给我换，他拦着我不给我换，就是来都来了。注意安全，注意保暖。你看今天早晨的车都混乱了，电动车压的单车、自行车，你怎么也得有人能收拾一下不？外卖小哥的保温箱，快递员的编织袋，共享单车运维大哥的货车，在6级大风中都画出了曲折却坚定的轨迹。一是为了挣钱嘛，二呢就是为了方便顾客嘛。你要是都不送，都不方便了嘛，是吧？有很多人都等着这个快递呢。说最多的应该就是明天要是风大了，你自己看着能送就送，不能送你就别来了啊，挺温暖的。我也突然发现，那些让我们在狂风中站稳的，好像从来都不是物理意义上的重量。我们本来就是做运维的，这个城市环境整齐是我们的责任嘛，这分内的工作做好就行了。这大风天气有我们不用怕。这不叫付出，你干的是这个工作，这叫什么付出？应该干什么你都得对什么负责任。当我们缩进温室时啊，总有人把自己活成阵风的金刚杵，默默守护着这座城市的正常运行。